北京近日严重的空气污染是北京咳这种戏谑的说法在外籍人士间流传。北京咳指12月至4月间干咳咽痒的症状，到了北京就发作，离开北京后会自然消失。一些南方人也表示，他们到北京或者是北方一些城市也会出现类似情况。依据最新统计，截至去年底，大陆60岁以上的人口已经达到1.9390亿人，占总人口的14.3%。大陆正以惊人的速度进入老年化，未富先老的特点让其面临的挑战更为严峻。据大陆理财周刊报道，大陆目前的女性就业率已经接近70%。统计资料证明，剩女率与城市化率成正比，财富越多的地方，剩女率越高，消费水准也越高。农村几乎没有剩女，中小城镇较低，大都市则为常态。大陆过快的电子商务发展也为服务品质带来挑战。根据中国电商委统计，在去年11月11日双11的购物潮后，只有34%的消费者还愿意参与12月12号双12的购物节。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